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分享的金仔。350万的木工活能挣多少钱？以我们现在在干的这个活为例啊，3栋18层的高层啊，建筑面积呢是3万平米，那么木工的掌握面积呢差不多是9万平米。我们包出去的轻工价格呢是39块钱1平米啊，包含这个钉子、铁丝和这个水泥支撑啊。那么步步紧和这个螺杆呢是项目部提供，二次结构也是跟主体一样的价格39带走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分析一下它的成本。第一块呢，肯定是人工费啊。那么它包给下面的价格呢是26块钱1个平米啊。第二个呢就是代班的这个费用啊，代班呢是1万2一个月啊，主体节点呢是6个月，也就是7万2。那么我们也不要太计较了啊，就按9万算，也就是说占到1块钱1个平米。第三个呢是小料，比方说这个钉子、铁丝、水泥支撑，还有杂七杂八的啊。这里呢我们按2块钱1个平米计啊。第四个呢就是电动工具，比方说这个电锯啊、电锤啊，还有比方说你可能搞个拖拉机啊，对吧？方便这个厂内倒一下这个钢管、模板、翻木，对吧？这个呢也能省下不少的这个小工钱啊。这一块呢我们按4万5计入啊，也就是说占到5毛钱1个平米。第5个开支呢是小工啊，小工呢主要用来打桩和替凿，比方说你楼梯间的这个错台，对吧？还有呢，比方说挑一下这个模板，把好的模板呢挑出来重复利用。像这样的活的话，3个小工还是要配的啊。我们算它9万块钱，也就是占到1块钱1个平米。第6个开支呢就是公关费，也就是给监理啊、甲方的这个香烟钱啊。我们呢算少一点好了，按4万5计算，也就是5毛钱1个平米。这样算下来的话，还剩下8块钱1个平米，也就是还剩下72万。乍一听呢还可以，对吧？但是大家千万不要忘了，还有一个重头戏就是二次结构。像这种价格的话，二次结构你不要说赚钱了，不亏钱就不错了。你39接来的活39包出去，你还要贴小工、贴代班，对吧？这里呢我们算少一点，算5万块钱了。这样的话72减去5就是67万。最后一个呢是坏账，也就是你把活干完，过3年、过5年还是拿不到手的那部分钱啊。350万的活，我们说他7万块钱坏账，不多吧？项目经理说呢，那个7万块钱呢留着他喝酒的，对吧？你也拿他没辙。那么就是67减7，也就是说你最终能拿到手的利润呢是60万块钱。